單邊之後就做高探馬，平左手，從右腕弓前，右腳由西南轉向東南，右手提高，身開始再轉，身向正東，高探馬，出左腳，左手由得掌變虎掌，左腳踩低，右手理翻嚟，左手按出，高探馬。而家左腳轉，身跟住轉，左手向上，身向下，坐腿，呢個叫做擺連。好，左腳嘅尖收正，身看向正西，左手按出。